泰国借走了改装车，兄弟们看一下，哇塞，这个皮卡车好漂亮，老婆，哇、哦，音响的，音响，上面都是音响，这个厉害了，太好看了，太漂亮了，漂亮吗？漂亮，我说是风景，好吧，别自作多情行吗？兄弟们，看。泰国的一个红酒小庄园，你看一下那边，哇塞，美得很。日落西山头，人约黄昏后。怎么了？我累了，对吧？没有没有。土耳其冰激凌啊！哎呀，蛮有激情的，哇哇哇！哇塞！胡子应该是瞎了吧，这个胡子，兄弟们，哎呦，玩得蛮熟练的啊，哎呦。